只是一个14岁的女孩子啊，怕鬼怕黑怕孤独，难过的时候也会哭，我也没有你想象的那么简单。我比任何人都爱你，比任何人都想让你开心快乐，比任何人都想和你在一起。但是在你这里，我觉得我比不上任何人。我很幼稚，我不开心就会变安静，我不开心就会换黑头，我不开心就会加句号，我不开心就会撒带劲做睡觉。但是我不会吵也不会闹。当你觉得我变得特别乖的时候，你根本想象不到我的内心有多崩溃。